刘姥姥进大观园。我还以为您还没梳头呢，才摘了菊花要送去啊。你也过来带花吧，让我打扮您老人家吧。我的头也不晓得修了什么福，今天这么体面呢、啊、你还不拔下来摔到凤姐儿的脸上，她把你打扮成老妖精了呀。我虽然老了，年轻时也喜欢打扮的，今天干脆当个老风流吧。我们到旁边看看吧。姥姥，您上来走啊，走在泥土上当心滑倒了呢。没关系的，我很习惯走在泥土路上的，倒是你们要当心点走，免得绣花鞋啊沾了泥土啊。小丫头们，不要只顾着笑，还不快点把人家扶起来。哎呀，才刚夸口呢，就立刻不灵验啦。哟，这个筷子怎么比我们家的铁锨还要重啊？赶快用餐吧，老刘，老刘，食量大如牛，吃个老母猪不抬头。这里的鸡也真是可爱，生的蛋这么小，我就来吃一个吧。不要啊！凤丫头，还不快帮人家换双筷子。姥姥，刚才是开点小玩笑，您别见怪呀。哎呦，这样能哄大家开心，我怎么会生气呀？